南初，哎，南初，你是来找小林的吧？他们出任务去了。我知道，我想在这等他，还没吃饭吧？来，阿姨带你去。 谢谢阿姨啊，您做的鸡腿有种家的味道。我儿子也是这么说。南初，南初，这看不见，事故地还远着呢，我估计他们一时半会儿都回不来。南初。 八十左右，我市消防部门接到了报警，南湾港一仓库发生爆炸，引发大火。消防救援人员迅速赶赴现场扑救，在灭火过程中发生二次爆炸，部分现场人员被困，伤亡人数可能进一步扩大。根据前方救援指挥部的消息，截至目前，消防员正在积极全力搜救被困人员。 救援共救出一百六十多人，疏散四百多人。现在我们马上来连线一下前方记者。在我身后就是着火并且发生了多次爆炸的南湾港西二区仓库。我们可以看到。 我横跨燃料港，很大一片。这样，你在这指挥，我带人先冲一趟。不用你，梁洋大哥，你俩一块给我冲一次，看看能不能冲进去。我带他们冲。不行，只有美军同意参加任务，但这次的现场指挥是我。咱俩分这么清楚干什么？先过来救火。别说了，大哥，大你跟老林拿水枪给我们开路。大哥，大哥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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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马上灭火，灭火，马上灭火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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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梁洋大哥，你俩跟我冲。 南初，我蒸了点枣糕，你吃一点吧。阿姨，我吃不下，吃不下也要吃的，你要好好的，才能等他回来。 一年前，我儿子参与了一次严重的事故救援，我和你一样，也在这儿等他。